中湖路这条道路拓宽，本现在规划5米啦吼，经过顶几工，咱本身甲苏会长张素兰议员这个贸易啦吼，去参加在民众的真情啦吼，地政处派副处长去关心，那么媒体有真侪记者去关心，关于这条道路本5米目前咱地政处大概有个用心要来规划，拓宽到6米半左右这北顶边这个排水的压弯度的所在做压实，所以关于这个土地要增加1米半这土地啦最近咱地政处已经有发公文，要来互咱地主邓同意书。当然，邓同意书这内容，就是讲对这土地的征收无提供讲这个补偿的金额的这个依据啦所以有真侪民众有咧反映，希望咱地政处甲这公文会做一修正，重新就是讲要互因同意会使，但是你征收土地的金额。还是讲征收的部分，爱互因一个明确的保证，那你对因来同意因无问题。这点，并请咱地政处长最近的公文是毋是搁修正？伫地影上，听说讲也搁有1、2个伫外国，可能袂当转着同意书。那针对这部分，咱地政处有啥物做？有啥物方法？要互在伫外国会使农户会当来转同意书，因为这时间已经听说有限制到6月初3以前爱同意，所以处长你来做说明。请地政处长来做答复啦你原有设计这个路面跨度无够，即摆办变更变更当然爱这个征收这个民地嘛针对这个部分。地方来议员，伊的意见就是讲你针对征收这部分，你要甲农民做一个保证请你做一个答复。感谢主席咱地议员以及张素兰议员真关心咱南港电话区一条中湖街第一次规划时阵，咱的农路大概是规划差不多5米左右啦但是咱议员去接受到咱地方的建议啦希望把这条农路甲伊变较快，愈较快，出入较方便啦但是因为就是中华进程时捌分配公布过所以这若拓宽势必会去互咱农民地主分的面积会减少所以伫咧咱的农业电话里面的规定就是讲，伊的应分配面积如果跟实际分配面积如果说有增减的话，那势必它应该领差额地价就是爱补偿的这是一定爱做的所以当初要有在咱同意路边拓宽的地主转同意书时阵这点无去讲无真详细，所以这部伫咧遮我甲议员报告因为面积减少，伫咧部分绝对是爱补偿伊地这一定来报告。补偿就是讲当时恁发的公文内底无甲伊写清楚，所以民众有异议啦所以即摆是毋是公文有搁修正？有搁修正。同意书我有修正，请公所你做你答复有搁修正就对啦有。再来是讲，听说还搁有1、2户要转同意书的，这有1、2户是伫外国。是，像这种你有了解无？是毋是？若像这因袂当伫国内，伊袂当转同意书，是毋是会当有啥物方式？原则上人如果在国外应该是基本上要摕到驻外单位的授权文件但是你如果说他本人有来跟我们联系的话那我们可以认定上就是他亲自来办理这点我们技术上可不可以克服？我们尽量来努力。这点恁爱做个克服啦电话联系还是讲有迄种传真？伫外国伊嘛会当传真同意得啊。是这个来判断，认定他亲自办。这点恁爱去协调者是。第二项就是讲关于这个有一件真情啦有6个人真情就是讲，伊这伫
伫这四湖蔡厝山地号787之2号的这地号吼，面积有886平方公尺的这个土地吼，就是伫长期的可能伫日据时代吼，就被长期占据为公共道路、公共道路啦，提供无偿的使用。但是因为这次土地上会有开这条路拓宽继续，咱县长甲伊这个公用道路这条去甲因规划做交通用街啦，所以不但无甲因土地规范好，而且要去甲因课征重划工程费用。所以关于这点请大家人因认情。既然有参加土地上划这条道路，这就是公共用地，咱土地上划有零星用地嘛，咱会当甲伊继续占用这土地已经变成新的这道路嘛，道路是毋是会当规范恁的土地，重新做者分配？这土地公共用地土地就是县政府这剩余零星用地来吸收嘛，甚至讲恁会当分土地零星用地，互伊嘛袂要紧。不但无分哦，你要去甲拓宽，去甲列入为公共用地，那是毋足无合理的，甚至佫要甲扣用话费，所以安尼是毋是？讲简单来讲，政府拢要食八成安就对啦，是毋是？安尼真无合理的所在，咱地政处你有啥物好的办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针对咱地缘咧关心这点就是讲咱实施当地重划一寡较早。道路顶的啦也是村庄建地部分啦这个就是拢无新规划着啦无新规划着的部分，就做地质整理，这个部分就是也无扣负担，也无讲啥物分配土地。但是这件依照咱地议员所关心的意思是有做拓宽的动作啦所以基本上这土地是有新规划，甲无新规划认定真重要为着这个地主。本来咧道路顶散权的我想县长这边应该针对这款事情来请示内政部地方局，看这款的司法性是可以视为新规划的道路来照顾关心到咱这地主的权利啦这条道路就是伫蔡厝村因的主道路，要去到卡湖的外部，这条原始的道路，所以伊的土地是被列为公共用地就对啦。你这次土地用划了，既然你甲这个土地要去拓宽这个道路嘛，所以你这公共用地应该照你咱有零星用地，会当甲伊这土地还互伊。你土地爱用县政府的土地，毋则对，哪有咧讲食咱百姓的土地？既然你有土地上划咯对无？所以这个问题你是爱去像这问题讲，甲伊这个土地，佮分配互。原来在地主顶头的人，你这公共用地，你要用政府的零星用地来规划才对啊。因为你这有存土地出来啊，本来规划土地上的你的用意就是安做，毋才会当还第一面啊。所以这问题我是讲，请处长一定爱重新来研究啦。是啦，是。你请坐啦谢谢。咱继续请咱工务处长啦最近咱大西就是大西有2座桥，一座是要创。